大家好，这一课我来给大家讲这个自定义画笔，也就是通常所说的涂鸦。我们如何实现当中安卓当中实现一个涂鸦的一个简单功能？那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今天的课时，就说我们今天要实现的这个效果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就比如说，这是一张你选择一张图片，然后在这个图片上我们进行一个绘制，绘制就颜色可以画笔可以选择，然后粗细呢也可以选择，然后撤销就是我们把之前的历史绘画的记录进行一个撤销回退，然后清除就把这个图片所有的之前的全清空，然后保存呢就把我绘制成功之后，我们一键保存，然后得到一个新的图片。那好，这是我们今天实现的一个效果。那这个实现方式呢，我这里有一个大概的一个总结，就是第一个自定义一个空间，这空间是继承什么呢？是 surface view 吧。好，在这 holder 当中和这个拍照是一样，得到一个 holder 对象，因为这个 surface view 必须用这 holder 的地方对象来进行一个界面刷新，然后重写 untouch 事件，分别处理 down、move 和 up，来这样的监听手指的行为和你滑动的线路历史。然后第三个就是提供画板背景的方法修改，就是说我们可以 set 这个画板的图片背景。第四个就是修改这个画笔颜色和粗细，就是我们刚才这个颜色和粗细。好，进行，但是它需要重新初始化这个对象画笔和这个路径，因为它不一样，每一次进来的都不一样。然后回退撤销，就是把之前历史记录当中最后一条进行一个移除，并且刷新，这个就不用多说了。好，第六个是保存涂鸦时将传入图像进行一个用 bitmap 传入这个 canvas 当中，然后进行一个把之前线路全部画在这个 canvas 上，然后这样的话进行一个保存就完成了。好，这是一个总结。说了这么多呢，那么最终代码当中，我们看如何去通过代码去完成。好，那我们既然是需要自定义空间，那好，这个空间我大概给大家自定义，之前自定义好了，只是里面什么都没写，就是个空的自定义空间。它继承的是 surface view，然后 untouch 事件。那好，撤销清空和保存方法里面构造已经写好了，就等我们去完善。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首先我们就是说，在这个 onCreate 刚才说了，onCreate 里面是需要可得到一个什么 holder 吧，holder。那好，那我们把这个 holder 定义到全局了，holder。好，这个 holder，那我们这一块是不是从这个构造当中得到的 this 点它，哎，是它。然后得到了吧？好，得到好之后，那我们就是说，在这个构造当中，我们去进行什么呢？构造当中，我们首先第一步，如果判断这个它为 null 的话，那我们这一块就是说，从这边去直接 get 吧，本文直接获取吧。的话呢，防止它在用的时候去一点点再去增加。好，还有一个这里得需要给我们这个文件得添加一个什么 add 一个 callback 吧。本文因为本文继承的就是 callback 事件。好，那把这两个我们分别都放在这个构造里。好，这个 holder 对象我们这样处理就可以了，OK 了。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就是说把这个，得定义一个外界传来的一个是什么呢？外界传来的是一个颜色吧，current color。好，我们默认 color 给它用一个 red 的颜色。还有一个外界传来一个什么呢？外界传来的一个大小吧，就是 text size 文字大小吧。好，默认一。那我们就是把这两个给它写上一个构造，好，这个写上构造之后，那这个本地我们是不是得重新初始化一下？因为每次传进来大小都不一样嘛。好，写完好构造之后，那我们紧接着就把这个方法基本上就开始来完善这个 init 什么呢？init 这个 parents 吧，里面构造我们需要定义刚才在全局说了，定义一个什么呢？画笔吧，画笔，好，画笔，还有一个路径吧，
那我们就创建两个对象。当然，这两个对象在一会在下面也会用到全局，所以说我们得需要定义到全局来。好，还有一个是什么？还有一个是它吧。好，定义好之后，那我们把这个都删掉。构造完成了，然后里面紧接着我们给它设置这个画笔的颜色吧。画笔的颜色就是取消锯齿吧。set style 吧，style 是什么呢？struct 设置颜色宽是不是这个 tag size？然后颜色是什么呢？颜色的话，就是我们的 current color 吧。好，那紧接着我们是不是要再定义一个方法？定义一个方法是什么呢？set background 画布可以进行一个绘制一个图片吧？这个图片从哪来呢？就是我们在这再次定义一个 bitmap 吧。set 什么呢？刚才给大家说了 background 参数传一个是不是外界图片的 ID 啊？好，bitmap drop 吧，get resource 点 get drop 点 ID 放进去吧。好，那这一块我们把它强转一下，强转一下，然后这一块。得到的是一个 bitmap 吧。好，这一块既然得到的是它，那我们就是获取到之后，获取好之后，那我们再定义一个 mixture。那我把这个图片给它缩小一下，因为这个图片初始进来肯定不符合我们这个原有画布的大小，所以说我们给它缩小一下。set scan no。你比如说定0.66，大概五吧，大概是0.66F 左右。好，那定义好这个之后，我们全局这个 bitmap 是不是可以得到对象了？用这个 bitmap create 什么呢？create 这个放进去吧，偏移量分别是00吧，然后宽是多少呢？宽是我们这边得到的一个宽，然后高。都是我们这边得到的一个高，然后 mixture 就是 mixture，然后这一块是个 true，它的过滤是否要进行一个优化，然后好，那外界的这个 background 是不是提供外界可以设置这个背景嘛？好，那我们这一块紧接着画笔是不是要画一个图片？这个图片呢，那我们就是说。也会在这写个 on drop 嘛，然后我们紧接着是不是在这给它 set on 什么呢？set on touch 吧，然后应用 on touch 重写了，已经完善了。好，这是我们的一个这个构造完成了。然后当然了，这个我们还得 set 一个 text color，text size，就比如说 text size 先写20吧，默认的。好，这个写好之后，那我们紧接着是不是得需要再次定义一个？来完善这个 untouch 方法，就是这个 untouch。首先，我们点击下来一下之后，我们会从这个 motion 当中得到这个位置吧？位置我们是什么呢？是不是一个 x、y 轴啊？坐标呀？好，得到这个坐标之后，那我们紧接着是不是要判断的是这个的行为呀？是它，然后这个行为是用这个什么的 get。点什么呢？就比如说 down，然后还有什么呢？motion 点 get move 吧，然后还有什么呢？motion 点 up 吧，手抬起的时候。好，这是分别我们三个行为，然后这个 down，当这个 down 的时候，我们把这个画笔的路径是不是要 remove to 到我们这个位置？好，然后这个
以动贯众，以动贯众。那好，那我们是不是要把这个路线线路移动到这？好，这是我们进行绘制。好，那既然说我们这个绘制，那我们之前要一会儿要这个历史记录。那我们这个历史记录的话，那我是不是得定一个变对象，把这个对象我们画笔这个和这个路径的话，我们放在一个对象里面去。就比如说定一个 class 吧，画的路径。好，我们再定义一个路径是一个，画笔是一个吧。然后构造。然后 get，好，还有定义一个，就是说期间我们大家看这个图，就是说你在绘制过程中，当你在 move 的时候，期间这些是不是都会产生行为，都会进行画？那我们画最终抬起的时候，我们要不要最后这也当中的对象，要的是不是一个从头到尾的这一个对象？所以说期间在移动过程中，它都会产生一些对象。说这里给大家直接从这里来举例吧，就比如说我在 move 的时候，我们进行是为了对象产生新对象，因为每次它的移动都会设置不一样吧，颜色，因为这时候有可能颜色和之前来的不一样，所以说我们进行就是说 set 一个画笔，就是我们全局的这个画笔，然后。我们会把这个对象放到一个集合吧，link 的，因为我们一会要记历史记录，进行一个移除，所以说把这个集合你写完了，我得往这个集合里面添加吧，add action，好，添加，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大家来看这一块。就是你在移动过程中，这都会产生一个对象。但是我手抬起来的时候，是不是在回退的时候，假如说回退的时候，它会从这个回退，每一个坐标值都会产生一个对象。它回退是特别慢，所以说我们只需要从头到尾这一步全部回退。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就得再定义一个 bool 型表示的是不是要删除。当 up 的时候，我们把这个对象期间对象全部要让它删除吧。所以说这时候我们定义一个 is delete。is，然后 get set，好，那我们这个时候期间这个对象要的 is delete 要的是不是设置的是 true 吧？就是要让它删除吧，以后删除吧。那好，那我们这个既然定义完之后，那我们这一块是不是判断如果这个集合点不为空，假如它不为空的情况下，那我们是不是要把让这个集合的最后一个手抬起那一刻，是不是要让它把期间中间那些移动的那些都得删除掉？set 让最后一个保留是就可以了吧？好，那我们是不是写到这之后，那我们看。是不是要再定义一个这个 onDraw 方法，就是进行一个画布的绘制？好，这一块要一个是不是？既然你有那个，是不是得需要一个？是不是表示一起画的意思？然后我们定一个画布吧，这个画布 canvas 是不是从全局这个 holder？Surface Holder 当中去得到的一个 get 一个的 get 一个什么呢？get 一个是叫 look 不叫 get 是叫 look。好，得到从这个里面画面当中得到，就做颜色。首先它有一个颜色，这个颜色的话，我们这一块首先定义一个灰色吧，然后它里面
要的图片，要的图片，要的图片，是不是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全局的传进来这个 bitmap 这就用上了吧？然后这你有一个 point，好，这边得到完成之后，那我们紧接着是不是要判断一下这个集合？假如这 size 大于零的话，那我们就开始了吧。开始绘制，那我们 for 循环里面零，小于 list 的 size 吧，然后加加，然后这边得的是不是 action？好，得到 action 之后，我们判断如果不是 together 的话。如果它不是 together 的话，不是一起的话，我们才会判断是不是不是一起的话。这时候我们是不是得需要判断一下中间这个是不是得需要？因为不是一起的话，我们知道这时候它要的就是单个的吧，单个的。然后 if a 点 is delete 是不是要删除？如果要删除的话，那我们得需要从这个里面去 remove。remove the egg 吧，然后 i 减减 i 减减，然后这个 for 循环是不是要重新走，从这对象移除掉，把期间移动过程中那对象都移除。好，移除好之后，那么 canvas 点 draw 是不是它 a 点 get a 点 get 画笔。那最后一步，我们是不是要从这个 holder service holder 点就是把画笔再还给他，然后这个时候就绘制完成。那好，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在这个初始化的地儿，初始化的地 uncreate 初始化的地，我们得需要干嘛呢？给它初始化绘制一次吧。绘制这个是不是需要全部换呢？不是吧？然后我们这个在这个 untouch 里面，重点是 untouch 里面，刚才处理这个 untouch 事件，untouch 这一块是不是也要进行一个绘制？点击下去的时候，是不是也需要把那个初始化一下，画笔初始化一下？然后我们在这个移动过程中要不断的进行一个绘制吧，不断的进行一个绘制，好。当抬起来的时候，我们依然也是一样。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得到了我们最后抬起来的时候那最后一个移动里面的最后一个？当然，这个移动过程中是要全部画，不然看不到你画质的路径。好，这一课我们先讲到这里，下一课我们继续来完善这个画笔对象，因为这个内容比较稍微有点小多吧。好，那这一课先讲到这里。